嗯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就我有咳嗽。哦，呃我现在看到那个白宫前面呢，智能飞行物在旋转，但是现在这个一个奇特的现象同之前不一样呢，智能飞行物在高空旋转的时候呢，那个风啊，在高空不下来了，不下来了，风留在高空啊，就是在智能飞行物附近一圈，就像个甜甜圈一圈呢、像个甜甜圈一圈，那个有风。以前像个罩子一样罩子一样，下方都是风啊，现在像个甜甜圈一样，只在上面有因为大神在下面呢，大神在下面，如果像个罩子一样，呃，哗哗一直转的话，大神太冷了所以外星人就把风啊，在上面像个甜甜圈一样的，下面没风了只在高空有，下方没有，这样的话今天那个下方啊，体感温度就没那么冷了你说那太好了，那太好了，对，大神不受这个苦了，但是不用受这个苦了。对，一下子，你那个鼻子里呼出来的那个这口一次呼出来的气啊，是一个暖和的气前面都是呼出来的气是冷的，然后突然最后我刚才表明这句话的时候，你呼出来最后一口气是一个暖气啊，也就从那个最后一次呼出来是暖气以后，然后你呼出来的气都是暖和的啊是表达这个好，那就这样了这样。哎。